今天咱们去调解这个案子，这个原告是哥哥，被告是妹妹，他们俩是亲兄妹。他妹妹是离婚之后带着孩子回来了，又跟他爸妈住一起，然后后来他爸妈老了之后就把地给他妹妹种了。他父母去世之后，他妹妹就说这地是他父母给他的，他要继承，所以他哥哥就来起诉到法院了。咱们今天去调解一下，看看能把这个案子调下来。今天我把大家聚集到这儿，就是想看看听一下你们双方的意见，看看今天能不能咱们再把这个案子在诉前调解一下，好不好？你说一下，你今天就是我看到你这个诉状了，你这起诉了三块地是不是？对，他现在我在确权证上三块地，实际也是三块地，这是两块耕地是不是？然后一个原田地，原田地也是在什么我们这个就是这个所说土地确权证上，只在田之内。那现在你哥哥来起诉你，要求返还这个地，你啥意见？这地返还不了。父母的生前就给，活下就给我种了。这个地他不说他我爸我妈生前说给他了吗？这个地是怎么回事呢？以前全是我经营，就是每年包出这个地吧，我把这个就是承包的租金都给我父母了，就包括这个粮补织补都给他了。从那我父亲死了以后呢，我们就产生矛盾了。这我母亲在吗？我就一气之下我不经过了。我因为我妈本身人家也有经营权，人家再生人也有经营权，对不对？是。我父母这块地我不经营了，让我妈自己经营，所以我妈就给她种了，给她种了三年。在法律上，在这个就是民法通则和土地法来讲，这个土地就必须有我经营权，所以说我现在就要回来。俺的地我不同意给。不同意给，咱就是调解不了，法院咋判咋算。我也不同意调解，咋判咋算。这个地你爸要实在要的话，母亲里头都有份儿。俺都经过了，母亲亭子你们根本都有份儿吗？但是我经过的还多呢，我有病我在跟前就我经过。老人家也有问题，你老太太生来我这，就你可把家跟俺一块大队，你打听哪去的？老太太说过我老太太，你还是咋回事？是你没房住老太太房子？就是你什么？不是，咱们到咱今天来不就是来解决事儿了吗？所以大家那我经过没经过，咱就说我经没经过，当然就归他提示，都是儿女。你看这样还得办。你先去家庭承包制，它是以户为单位的，对，它就是不能，肯定不是个人财产，不能继承。但是你们这一块现在就是想这块地你们继续耕种是不是？现在吧，然后第一间就是啥呢？去了他的地，他不三个半人地吗？给他地打出来，剩下是不是都我父母的？你父母不是去世了吗？去世之后，这个地是由户内成员其他成员继续进行耕种的。但是你们姊妹几个都不在这个台账内，也不是本集体经济组织成员。所以现在按照法律来定，肯定是这个地是不能给你们的。就是他们现在可以从亲情的角度或者是别的角度来说，我可以跟原告去谈，看看你们这边有啥诉求。他有承包权吗？有承包权的承包经营权。这地这个钱呢？对呀、所以我在讲，这钱呢，你把这地承包出去了，这钱大伙分呗，儿女这五个儿女分呗。行，刚才你们那个意见我听懂了，我一会儿跟原告先去提一下你们的要求，看看他能不能同意，好不好？行，你们在这边先坐一会儿，先稍等啊。行。王，你呢？我。这个咱们去这屋，我跟你谈一下，行，好不好？刚才就是咱们就是你也听到那个被告的意见了，是不是？就是看看你们这边啥意见。就是今年的过完春节以后吧，我跟他谈过一次。我是怎么谈的呢？我说这个地吧，你们就随便我经营。今年吧，你看你身体不好，你也别种了，因为他体力也不行。我说不种了，包出去，承包出去租金给他。他说不同意。我就这么一气之下，我起诉了。对。他现在也能同意说，如果就是你坚决要这块地的话，他给你行不行？然后你把那个租金给他。不行。不行啊。对。这个亩地一年能租金多少？按照今年来讲是5000多块钱吧。一年。承包出去不到5000，将近5000多块钱。你们再想想吧，没啥想法，没啥想的。我就是按照啥呢？我就按照法律赋予我的权利，我就争取我的权利。法律上没有的，我就不争取，就完事儿了。
那我再问问看看被告这边有啥还有要说的，好吗？行行行。他说曾经跟你们谈过一次，但是你们没有同意。我们没同意，他啥也我们都对，那是不可能给他钱到他手上。如果要是你们说就这公劲儿啊，他要是说他同意了，咱们就写上点，都法律公证了，你包出地给他，咱们写上点。今年是1650吧，一年啥价你就给他啥钱就完事儿了，可以吧？你意思可以。那当时我跟他谈了，他后来就原告这边不同意，他不同意了，不同意。那咱是今天调不了，我回去我看，我还在提醒你们，咱们就这开庭好不好？行啊，咱到法庭了，又没进过法庭，不知道啥您好，田书记呢？啊，我们书记刚出去。啊，您是？我是这个分地主任。啊，主任，那个我想看一下那个王伟和王他们家那个97年分地的时候那个土地台账，我想确认一下这个土地台账上当时几口人分的地，分了多少地？啊，是我们二婶王。行，你稍等啊，我帮你找一下。嗯，好。哎，这是咱们村的那个土地台账，对不对？对，这是97年二轮承包时的土地台账。嗯，早上他就进来。王伟户主61王是吧？嗯，就是王，他的老伴就是立人，完了是王，那他们五个人。这个就是当时分地的时候那个人民的明细，对不对？人口明细，对。对，就他们几个。对，他们姊妹几个都没分到地，是不是？都已经结婚了。都已经结婚了。我们想去那个地里看一下。那好的吧，那个咱们就近，他不近的话就有个几天，咱们过去看，好吧？好的。咱们村委里面有跟他调解一下，调解不了，调解不了是。这块地，那还没种呢。嗯，对。惊动到你们了，其实就我们作为地方来说，站在说心里话，就特别他们这个家是耕种地的事儿吧，都真的我都感到挺遗憾的。我们也做了一些工作，上午调了一些，没调了。啊。双方矛盾还挺大。我是林法庭的法官。啊，你今天下午在家吗？在家，我们一会儿去你们家看一下那个土地的现状，好不好？啊，好的，那我们一会儿见啊。那天打电话说他经常去医院，不一定。看看去。啊，这是你的院子呀，这你家坐这儿是不是？对，你先走。我今天来就是想看一下这个地。他这个诉状里说有一个菜地，是不是？就是这菜地，就是这个前目前屋后这个。嗯，我们看一下，就是前面这个就是围着栏的这一块都是不是？嗯，对，这也是。后面呢？后面也我不说你这个那个到那后面也有一个。嗯，这大概有多少亩啊？这我可说不好。嗯，说不好。嗯，这么多年也是你耕的呢，你耕种的呢。那个就我妈我爸没的时候，嗯，就是我种。我看见你带一个，是不是牛牛蛋吗？嗯。双肾，嗯，双肾吧，就是不是这里有积水吗？排不出去，肚里现在是三个管。看见你身体也不好，所以我说我就不让你跑了，我们多跑一些。那如果按照法律判的话，你肯定是不能继承的。那你看看你还有别的可以让你哥给你做一些补偿或者什么的？他不得要我妈我爸的地吗？嗯，他想得吗？对，那他就是把这地承包，他不想承包出去吗？对，那他承包多少钱，他给我多少钱？全部？哎，对呀，全部给你。对呀。等我要死了之后，他愿咋整咋整，我不管了。行，我了解了。那个，那我们今天就先走了，好不好？啊，行。那个哪天我那就麻烦你了。哪天开庭的时候，总是到时候去啊。嗯嗯。现在被告他也不让住了，咱们现在还是得再做一下原告的工作，毕竟人家有经营权嘛。嗯。本来土地的案子就难调。因为涉及到的利益也多，所以这块咱们还是得多做一下工作。对，咱们还得再找原告谈谈。嗯。这两天你回去有没有想这个事儿啊？能不想吗？要说不想，想吗？你说是不是咱确实的？咱们就在私底下再谈谈这个事儿，看看有没有一些更好的一些把这个案子给解决的方法。你妹妹身体也不好，经常看病打针的。
这块你们也知道是不是？他也没有收入，父母也都不在了，现在你们就是也是世界上唯一的亲人了。实际来讲吧，我对他们都够意思，就这一点，就是我能让步到最大程度啥呢？就是这23年，他可以经营，从24年开始以后，那就是经营权就是我的。你们也不住，或者租出去看看那个租金这一块能不能给他妹妹每年给你妹妹分点？不能。那你们现在就是只能让步一年？对。他如果要像就是那天在西北那天他就是那天咱们第一次调的时候，大家情绪有点激动。如果他要是还是那个态度，就今年我都不让了，并且我把今年的那个我都得这个租赁钱我都得追回来。你跟他计较那么多干嘛？那计较就计较，我就只能让这就要到这今年这一年，往后肯定不能要。那个菜园地能不能给你妹妹种了？菜地呀、啊，菜地也都属于大地，这都属于这个。我知道，那你们也不回去种那菜，就是咱家屋后没多少钱，你让他种个菜。但这个吧，种点玉米吃，是不是？这个吧，我可以这么讲啊，就那个菜园地，你提示菜园地了，我可以这么的，就是在判决书上，绝对不能判出这个地给他。我前提条件是，我可以让给他种，但是这个地经营权必须是我的。今天你们的那个诉求我也知道了，然后你们这边最后。就是这个建议我也了解了，然后我回去跟那个被告完我再沟通一下，好不好？行。这个案子调解难度还挺大的，态度挺坚决的，我原告但也做了一些让步了。嗯，对，他也挺照顾妹妹的，让步了一年。对，咱们这次回去再做做那个他妹妹的工作。好，嗯，看看被告能不能在亲情的角度上再调解一下。嗯，上午我跟你哥哥沟通了一下这个事儿，你哥的意见就是这个土地他可以让你耕种一年，这个租金他就不要了，然后那个这个菜园地，他可以让你一直种。园地就随房子吗？对，园地都随房子。那他这个地是有台账的吗？这管他不是说也不让我种吧，就得原菜地可以给你。那不要，就得那啥，就得什么，结几个分，你结几个分合理，因为啥呢？你伺候老爷老太太，你不伺候你还那啥？你这工就是你想独吞。当初那时候你咋说的？他说伺候老爷的和老太太，不管是老爷和老太太的一切都大锅分。那是不是当时父母在世的时候说赡养父母的条件呀？对呀、对不对？对呀。现在父母去世了嘛，就是那天我也跟你就是那都是宣传了一下这个。那他说的条件，那经营权这一块是不能继承的，不能继承，那他也不可能继承，再不就公家就是公家收回，我们不可能让他去割得，我就硬可怼死他，我也可割刀囊死他俩，我也不带他种的。哎，这话可不能这么说啊，咱们现在是法治社会，我们也都是按照法律的规定去办的，土地台账上，人家这个地就是你哥的，你在别的地方不也分到地了吗？分到是分到了。对呀、那你为什么回来又抢你哥的地？谁他哪是他的爹妈的吗？这不爹妈的吗？是爹妈的地，人家跟你哥是不是在一个户头？所以这一块你也不用置那个气，已经闹到这么僵，以后还怎么处啊？处啥呀？还处啊？都整上法庭还处、反正你看，从法理呢，情理我也跟你说了。那你要是还是这个态度呢，那我们就调不了。那我们就只能给你开庭。开庭，我也是咋开庭就已经判他了，我也不能可能给他，他愿意哪告就哪告去。不行我就怼死他，完我就这个条件。昨天我也没几天活着。那你这两天也再想想。那我们调不了，那我们就今天就等，咱们就等着开庭，好不好？我就再想想啊。我们是为你好。大姐，哎，陆王，大姐，我这有一个土地承包权的案子，就是那个这个案子涉及一个土地的返还，调了很多次也调不了，双方矛盾也大，争议也大。这个是前段时间你跟我说那个，就是里边有继承，然后、对，双方是兄妹，对，然后关系特别特别不好。对，我觉得这个案子还比较复杂，然后那个双方矛盾还大，争议也大。我想把这个案子转成普通程序，咱俩一起，你帮我调解调解，尽量还是调解，不然这种涉及亲情的案子，咱们要是说都判决的话，效果不好。转普通吧，可以转普通，转普通，然后叫上吉米，咱仨一起审。好啊，需要的时候咱们一起做双方的工作，行吗？好嘞。
现在宣布开庭。长春市双阳区人民法院石林法庭今天在这里依法适用普通程序公开开庭审理原告王某诉被告王土地承包经营权纠纷一案。下面由主审法官、陆法官进行法庭调查。下面进行法庭调查，首先由原告宣读起诉状。1997年第二轮土地承包时，原告及其父母共同在双阳区石岭街道新民村二组分得土地14.85亩，均登记在父亲王名下。父亲王于2020年12月7日去世，母亲李珍于2023年1月4日去世。在母亲去世前，父母分得的土地，在2020年由被告无偿经营5.85亩。现母亲已经去世，按照法律规定，母亲的父母的土地应由原告经营。故原告找原告多次协商，土地的经营权事宜未果。为了保护原告的合法利益，诉讼至法院，请求人民法院支持原告的诉讼请求。被告对这个原告起诉你要求返还土地的这个案子，你什么意见？我不返还。爹妈死前告我了，赔我的。这地，假如说的我妈的地，我也得不着，我也不可能让他得。下面由双方进行举证，首先由原告进行举证。证据的名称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农村土地承包经营权证》。被告。对这个原告提供的这个农村土地承包经营权证，你啥意见？他那个土地确权本就是我爸的名，我有看他有啥用？原告继续举证。还有就是说，我和我父亲、母亲，还有我们三个人的户口本，全我们在一个上。还有一份证据是新民村1997年土地调整分配明细表，这就证明说，当时1997年分地的时候，有我父亲、母亲和我还有我儿子的地。没有那个被告的地。原告还有别的证据吗？没有了。被告有没有证据？有啊，有录音呢。有录音呢，你播放一下。嗯，你不管轮班还是说这个归哪儿，就是老太太和老爷这些遗产，就是房子和地，包括一切所有，都咋整？都咋整？你说咋整？咱们就猜，你提个方案，看看。反正我剩下回的，要是大伙轮班，就是这些玩意儿，就是大伙分。我再说一句，这是经过我爸那时候，他自个儿不经管，说没养过他自个儿，他说的让我的姐几个都经管，都经管买的，完了他就说这是房和地，姐几个那啥，平均分。这是他说的话。通过刚才的那个庭审调查呀，咱的事实已经清楚了。你们双方的焦点呢，也就是说，被告认为这个地呢，我父母给我了，就让我种，是不是？就让你种，具体年限也没有。原告的意思呢，就是说我这个地呢，是我正常的承包地，我们五个人在一个台账上。既然父母去世了，这个地呢，就得回归到我这儿，我来继续耕种，是不是？对。因为现在咱们就是进行一下庭上调解，就是这开庭过程中我们给你调解。被告你，我刚才问你了，就是你现在想继续种这个地，你是说我父母给我了我就必须得种，还是说你说我现在这种状况我需要呢种这点地呢有点收入来贴补我的用处，因为我现在治病嘛，你这个有没有病，你从哪个角度？对呀、我就寻思呢，这个我妈自己的，就是你想种可以，话咱得说亮堂的，人家首先第一确认证是人家名有没有问题？那没问题。你要往上加名啊？那加不了，那你看你这不也懂了吗？你想从哪个方面要种这个地？你说你现在我就是困难了，你跟你这是你哥吧，是不是？人家想让你种也好，不想让你种也好，就那人家也听到一个让人心里头亮堂的话吧。你现在就说我父母给我了，你有证据吗？没有证据，就反正姐夫们听着呢。他说那话，他得负责，是不是？就是这些那个，他说哪个话他负责呀？他说哪个话他负责呀？房和地，大那个一切都大伙平分。他说房子地前提是不是他得有权利处理啊？家庭的事儿吗？家庭的事儿是家庭的事儿。现在就是你们想吧，再种几年这个地，他身体不好，咱们事儿呢可以商量着来，但是不能说就这个地就我爸给我了，给我了我就必须得种，我不种我也不能让你种，有那么说话的吗？地现在在人名下呢，我说的不对吗？地在人家名下呢，你想种地你还贼豪横，那能行吗？都是兄弟姐妹，你们都这么大年龄了，等到你60多岁，等你们将来要是说我说不好听点，将来百年的时候后不后悔呀？不是，你听我把这话，我听我说，他这是咋的？他为啥要地呀？你得尽到儿子责任，对吧？是不是？我们怎么没尽到？我们没养他是咋的？你别打你养老娘，我想说和你养呢，你地要谁？好了，别吵吵了，别吵吵了，咱们先这样，那个
杨刚，你这样，我再做做他工作，然后你们先出去一会儿。我说说他，你们先出去一会儿，要不然在这吵吵不好。啊，行了行了，你们俩先出去，就是待一会儿，我再做做他工作。其实你们吧，不是差地，就是差一口气，都是差一口气，是不是？对呀。就是说我们现在这么大的力度想给你们调解，做了很多次调解，陆法官都已经上你们家去调了几次了，为的是啥？是希望这个地吧能继续让他种，但是让他种的前提是啥呢？你原告得认可，原告得认可，是你们还是我说那句话，是你们内部协商这个地怎么种。如果从法律来讲，这个土地承包经营权它不是像你家的房子，那个是遗产，对呀对呀，但是你们得把这个话吧，咱们怎么好好说？你可能是我现在就种了，法院我判了也无所谓，你们爱咋执行咋执行呗，执行的后果你知道吗？老人给你拉成黑名单是永远抹不掉的，将来你子女想上学的时候，你到时候你说他老是那个黑名单的人，还就因为这五亩地。我给你再创造一个机会，就是我也是最大的能力了，就是我把你和你哥叫在一起，就你俩谈，怎么谈的你谈了，我就是说我该说我不该说的情理法理我都给你讲了，但是你要是说你还抹不开你那个面，那我也没有办法了。赵厅长刚才跟你们从法理还是情理都说得很清楚了，就差原告一句话，就差被告一句话，跟他哥，你就跟你哥说，你看妹妹困难，身体也不好，其实你哥就差你一个态度。妈，这么的吧，哎，反正能你给调解吧，你就给调解。行吧，走吧。哎呀，慢点，坐着。说啥我听不进去。你还没说呢，咋听不进去了？那这不是你们俩来拒绝我吗？反正这是哥你俩。我身体啥呀？你知道我昨天来就那，哎呀，没做啥嘛，我也不可能说要给地，我要是身体好的话，我要给地咋用的？我不用钱，我也为了生活。反正看你要是能让我种那遍地，你就要种，不要种，完了就法院愿咋判就咋判吧。我也跟你说到这嘎达了。刚他死那时候，我跟你说过，我咋跟你说呢？自己知道不知道？那天你为什么不同意？身份同意达不到这种程度。那就说去，你就说的啊！今天的，要把地包出去，今天包地钱我给你。那你也没说给我多一年的。行，我的错，调不了。咱们跟他调解走，你法院那咋弄？一方当事人不同意调解，本庭不再进行法庭调解，下面宣布休庭，核实宣判例行通知。小陆，你说咱们今天这个案子经过庭前这么多次调解，其实咱们不就是想修复他们的亲情关系吗？可是今天这个结果呀不太尽人意，但是呢家事案件吧，咱们在审理的时候呢还是要多做调解工作。赵姐，接下来我再继续跟进一下这个案子，争取缓和一下他们之间的关系。行，咱俩回去再研究研究，看看从哪个点咱们再尽量再调一次。我们今天吧是根据上次咱们开庭，然后我们就回去之后吧，我跟陆法官我俩又研究一下，我们厅吧现在还有多元解分机制，就是说邀请多个部门呢来解决咱们这些那个民事案件。然后今天呢我就把咱们那个山顶司法所的那个刘所长找来了，你们好像都认识，是不是你们之前有个案子刘所长来处理过啊？然后想就着你两个这个土地承包经营权这个问题，我们想呢再进一步给你们，就是要从司法所的角度再给你们双方解释解答一下，寻找一个最好的一个解决方案。这个方案呢，既有利于你，也不损失他，你看行不行？你俩行哎呀，行。我刚才就是咱们没进屋之前，跟王俩也沟通了一下，我也给他出了几个方案，就是说，第一个方案呢，就是说让你妹妹呢种到这个本轮结束，2026年结束。还有一个方案就是啥呢？就是说这个原田地呢，他也我们也是说了，原田地就让我妈一直种的，然后剩下那个大地呢，就是还有那个旱田和水田呢，这个就是从明年开始呢就给王继续耕种。这也有两个方案，你们可以在我这两个方案上跟刘所咱们一起再协商，是调调第一个方案，调调第二个方案，你们自己都说一下你的意见，完我们给你折中一下，你们双方都能认可。至于说一说到之前赡养老人的事儿，你们可能都有一些怨气啊，或者有一些不公平啊，或者觉得我付出的也行多，我妹妹呢觉得我本身就有病，我付出的更多。然后你作为哥哥呢，可能是在父母就是说病危的时候，你也说出了一些意见，说咱们大伙都轮完之后，这个房产呢，还有这个地呀，咱们都分。这话是不是你也说过这个事儿？这话我说过，但是没达成协议。
没达成协议对吗？嗯，没达成协议。比如说你看这个方案，然后你看看从哪个角度，从你们司法角度能不能调一下，让他们两家都认可的一个方案，咱把这个问题就解决了。刚才说这个法官说的方案嘛，一个是说他给他得重写，平时困难你咋的，要不然那钱说治病了，管哥哥这个伸手呢，你帮我，你不能不忙吗？能看着不住进行吗？是不是？那别人都可能帮的，那你们俩就真能找去了吗？这是一。再一个，能不能说是这个？你这我看你也不是种地人，他在这生存，不行，说是看看咋包他。那别人可能800，咱们500或几百，弄的。那弄的。你看看。我听听他的意见。你看看这哥不挺好的吗？意见呢？我们前期这工作有啥意见？你想咋办你就咋办，我说我咋整都行，我就告诉你。你看我这个，我提了这个建议，嗯，就是那个今天他种上了，都归他，收入也归他。来年呢，这地他就不能动了，就是旱田地和水田地我就都收回来，我承包出去，承包出去我适当的给他点那个补偿。你不是承包吗？啊，你不是外包吗？啊，对呀。我说那你外包，你咋的优先包他呀？我不能包，我们现在旱田是一亩地1600，我包他不挣钱，他得赔钱，我还不如就给他点钱补偿他点就完事儿，我就当他困难，我照顾他点。那个水田地要给他钱呢？水田他现在种的那些让他种呢？我没说他也种不了，他种他身体他也不行。他的想法还是这样，就是说原田地让他接着种，对，旱田水田都收回来，然后每年给他一些经济补偿，对，对不对？一直给到啥时候啊？我给他到26年末。嗯，我根据每年的价格每年定，我给他50%。王、你看这个行不行？今年1650，就是说按照每年承包费的50%给你。行，我不要，我一分都不要，我一分都不要。那你什么意见呢？这个调解方案？我能活我活了，我不能活我死去了，我一分我都不要。没啥事吧？别太这么计较。你说我们两个单位来，就是想给你们做这个调解。他这边松点口了，你这边又不干了；你这边松点口了，他又不干了。你说我们这个工作，我们多难做呀？你生气吧？你是该吵吵，该闹闹，你该说说。你刚才也都说过了，最终咱们得把这个事儿趴在板上，咱怎么把它定下来？就是我再说一句，那个一亩多地儿的水田，你就给我种，我得吃的，得维持生命。你说你种到这儿啥呀？你咱俩钱买点地，多省心呢。那个水田地吧，你有出包也包不多少钱。你旱田地那是整个一块一晌一亩地，你也好经营。完了这嘎地先让他经营着，就水田这嘎达。这个方案只能执行到2026结束。嗯、对是。前提是指定是这个问题。对，2026，可不可以这样？行是，一定的。你要拿行吗？就是。对，我这做到最大的样目了。对，行，征地吧，那就征地吧。行，再签一份，是两。